原标题：对越反击战中的解放军八大军长。一般人还真不知道，在十年中越战争期间，解放军先后有13个陆军军集团军参战，有16名军集团军常率军出征，谱写了一首壮丽的战争史诗。下面笔者就您选出其中八位表现出色者，略述如下，以享广大军事爱好者。一、第55军军长朱月华出身于八路军115师和老四野部队，抗美援朝战争中成为抢占三所里的飞虎团团长，建国后当过五年万岁军陆军第38军军长。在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中，朱月华指挥第55军工团登克两山，披坚执锐，使如破竹，创造了东西全线军级单位歼敌之最的记录。作战期间共歼敌10509人，其中毙敌10401人，俘敌108人，伤敌未算。二、第54军军长韩怀志出身于八路军115师和老四野部队，当过107军的猛虎团团长。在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中，第54军三个陆军师被打散，分别在三个方向投入作战。韩怀志率领军前指直接随1682师行动，指挥该师打富河、渡平江、占高平、袭广院、攻重庆，先后转战于整个高平以东地区，哪里危急哪里去，部队吃大苦，耐大劳，机动频繁，连续作战，被誉为高平战场的救火队，受到了广州军区司令员许世友、政治委员向仲华的表扬。作战期间全军共歼敌4433人，其中毙敌4265人，俘敌168人，伤敌未算。三、第42军代军长魏化杰出身于八路军冀中部队和老四野部队，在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和抗美援朝战争中历经考验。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前，因第42军军长杨真身患重病，时为该军副军长的魏化杰临危受命，以代军长身份率部出征。作战中，魏化杰乘坐装甲车新随部队向高平穿插攻击，及时处理指挥，组织作战，攻南渡险，连克东西、富河、弄梅、佛山、高平、弄鸭、南略、茶陵、下郎朱城镇，横扫越北，全军共毙伤俘敌6901人。四、第13军军长严守庆出身八路军129师，多年跟随陈赓大将麾下，历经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，曾获二级战斗英雄称号。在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中，严守庆指挥第13军打得干脆利落，连续攻占坝萨、古柳、宝胜、甘棠等重要城镇，横扫红河西岸，战果大，伤亡小，表现非常出色，连昆明军区前指都专门发出表扬通报，号召所有参战部队要向第13军看齐。作战期间共歼敌5449人，其中毙敌4595人，俘敌385人，伤敌469人。五、第一军军长傅全友出身于八路军120师和老一野部队，参加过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和抗美援朝战争。1984年7月，傅全友奉命率领第一军及配属部队开赴老山参加轮战，在半年作战期间，没有丢失一个阵地，没有一个人被俘虏，没有一个人违反军纪，以应对应，坚决打掉了越军自7.12大战后的猖狂反扑气焰，打出了国威军威，全军官兵喊出了亏我一个幸福11人的主题口号，英勇作战，无私奉献，胜利完成了轮战任务。作战期间共歼敌5007人，其中毙敌2840人，伤敌2164人，俘敌3人。六、
第四十一军军长张旭登出身于八路军山东部队和老四野部队，参加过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和抗美援朝战争。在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中，张旭登指挥广州军区主力军第四十一军执行北线进攻作战任务，亲自乘坐坦克深入战地，先后激战朔江、河安、寇屯、八姑岭、高平、大龙，作战任务最艰巨，作战环境最艰苦，受到的磨难最多，全军斗志高昂，一往无前，坚决完成了作战任务，共歼敌7032人，其中毙敌5581人，伤敌18人，俘敌333人。七，第十四军军长张景华出身于八路军115师和老二野部队，参加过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和抗美援越。在1979年对越自卫还击作战中，张景华指挥第十四军出境作战25天，作战正面83公里，突入越南境内纵深约40公里，实际距离达48到80公里，先后攻占越南黄连山省省会老街市和孟仓、铺楼等重要城镇，以及发龙、班老、拔坡、班干、德南、郎中、洞光、郭深等35个军事要点。作战期间共歼敌4146人，其中毙敌3875人，俘敌271人，伤敌未算。八，第六十七军军长张志坚1951年参军，多年在陆军第六十七军任职。1985年3月，张志坚奉命率领第六十七军及配属部队开赴老山参加轮战。在一年坚守防御作战中，第六十七军部队克服了初上阵地仓促应战的困难，总结经验，以应对应，越战越勇，终于彻底将越军发起正面大规模反扑的气焰和胆量给压下去了，从根本上扭转了老山战场的攻守形势。从第六十七军以后，越军再没有发起团级以上规模的反扑，而是改为了营连级以下兵力的小规模进攻和偷袭袭扰，后面新上来轮战部队的防御压力就小多了。作战期间共歼敌8400人，其中毙敌4000余人，伤敌4390人，俘敌10人，荣登两山轮战各军集团军歼敌榜冠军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